OK， 所以你都不懂也不行。好，那考试呢，就是讲实在就是逼大家念书的哈。对，考不好。好，我刚刚讲到这个几何相似的哈，然后再来是什么？再来是我的是运动相似哈。不会是那个周遭的，看还要这样。那白色的空气，白色的空气。我今天还是玩的吧。是啊。所以它规划在什么地方？一个细胞的分布的区域，然后这个细胞长出来，是中间这个老是圈的，变成还有另外老是圈的，然后我们老是不圈，所以我两个就不见，一张墙在这里。那然后我们建立就可以。好，运动相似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哦，其实主要是你这个速度哈，比如说我一辆飞机哈在飞的时候，对不对哈？那你如果想要知道是它什么，它是路流方向是这个方向，对不对哈？因为这个是圆形的哈，这是模型的。好，那所以你模型的话，你想想看，我如果这边是路流方向这个方向的话，比如它是角度好了哈，这是西塔 1， 那你觉得这边角度应该是多少？应该也是要西塔 1，对不对？你不能说我这边是成一个角度，然后这边是这样直过来的，不行嘛，对不对哈？那所以你要让这个路流速度一样，那你是不是每个分量是不是等比例，对不对哈？都要一样。你的比例都一样的话，那你角度就会一样嘛，对不对？所以如果你是要夹，比如30度角，那这边要夹30度角。那不然的话，你做出来时间就不一样，对不对？就是你就不是考虑到圆形哈，是在吹风吹30度角的时候量出来这个东西嘛。OK。好，那最后一个呢，比较麻烦哦，就是最难的，就是所谓的动力相似。动力相似是什么意思呢？
好，所以最后一个是我们称为所谓的动力相似哈。那动力相似就是说哈，实际上你刚才做了那个很多那个这个因子分析对不对哈？譬如说我们刚才最后做那个管流对不对哈？如果各位记得的话是什么？是 CD 等于 function 对，然后有雷诺数，有这个 epsilon 除以 d， 然后呢 L 除以 d。那我请问一下好了，那这两个对不对哈？像这个就是阻力除以惯性力嘛对不对哈？这个呢是什么？是惯性力除以粘性力嘛，对不对 ？OK 哈，那这个其实是几何上的这个比例嘛，对不对哈 ？OK， 好，所以呢，实际上你可能就有这些动力参数，有没有哈？可能不止一个了，像我们这边是只有一个 ，OK， 那你就要想办法怎么样，让它在模型跟原型之间呢，你要想办法让它一样。但是我这边加一句话，就是 as possible， 就是尽可能一样哈。有的时候不大可能说每个都要一样，那是不大可能的。我等下讲说为什么哈。好，那譬如说哈，就刚刚讲的，譬如说像这个例子的话，粘性力就很重要，对不对哈？那你要想办法把怎么样，把这个模型里面的这个什么粘性力跟惯性力的比例调到一样，你这样才在做什么？才真的是在做什么？做一个真实的这个原型机哈，或者说原型的这个实验。比如说你要把力量比例哈。不是只有这个几何比例，力量比例要调到，就是在这个模型流场跟原型流场里面要调到一样哦。好，那譬如说我刚刚讲这个是联络数对不对？那你就想办法就是把联络数的这个值有没有，在这个模型流场跟真实流场要调到一样。好，那根据这个理论的话，对不对哈？你就把它写出来哈。这个 U 呢是在模型里面的这个特征速度 ，L 是它的特征长度，那这个是它工作流体的这个值哈。那这是圆形的哈，所以你把它一画的话，你把它弄过来的话，那你这样你发现就是说哈，如果我要满足这个动力相似，好，那我这边呢是几何相似，对不对哈？就说，譬如我照我刚才讲的话，对不对哈？你如果是1:10的话，那这边是多少？这是10，这是1，对不对哈？那这个假设我工作流体都一样，就是譬如说我在模型里面是用空气，我的原型也是空气，所以它就会变成1:1，对不对？但是你会发现哈。
如果我在原型里面是1公尺每秒的话，那我为了要满足动力相似的话，那我在模型里面要吹多少？10公尺，对不对哈？那10公尺还好了哈。那如果我这边是10公尺呢？那这边要变100，对不对 ？OK， 而且这个只是10:1哦。如果你今天你的模型对不对哈？你说的很小，你想说模型当然做越小越好，比较好做对不对哈？你这边把它变成100:1，那什么意思？你知道？就是如果这边是1的话，那这边要变什么？变100。哦，那就很可怕，你知道吗？因为你那个。也就是说，不见得可以找到吹那么快的风的电风扇啊，那怎么办？那你就很简单，就是这个地方不能怎么样，太小，对不对？就是你模型不能说，我就给它弄得很小很小，100:1这样子哦，100:1，等一下你这个风速就要很快。OK， 这样懂吗 ？OK， 但是你不可能风速那么快啊，因为你电风扇就是只能吹到那么快的速度而已啊。OK， 那另外一个方法怎么做？哎，我有2个，对不对？我这个可以调啊。所以怎么办？你如果这边是10:1，对不对？好，那我这边是怎么样？想办法把它变成变成是1:10嘛，对不对？所以就说我的这个什么1:10的话，就是我的圆形的这个，如果是1:10的话哈，也就是说这边是10:1的哈。如果是这样的话，对不对 ？OK， 那也就是说我这边的粘滞度在真实的圆形的这个工作流体的粘滞度啊，要比这边要来的小。所以有的时候你是用调粘滞度的方式哈，想办法把这个模型做出来。OK， 所以你会看到有些人很奇怪，怎么明明在模拟这个飞机对不对哈，他怎么在那个水里面做实验？这是因为他在调什么？调粘滞度，这样懂吗 ？OK， 好，因为你不这样做的话，你可能很多时候你要满足动力相似的话就很难。为什么？因为你的模型呢，就是你不能做太大，做太大的话基本上要花很多钱，但不能太小。太小的话，可能要满足动力相似就有点难。哦，这是一个啦，就是说基本上呢，所以我刚刚讲哦，就是你这个调整这个特征速度哈，基本上呢就会跟这个几何的这个相似就会有关系哈。所以呢，假如这个 model 非常小，非常 tiny 哈 ，tiny 就是比 small 还要小，就是 tiny 这样 OK 哦。所以呢，这样子的话，你的这个模型里面流场这个速度就要变得很快，可是你就达不到啊。所以这样子的话，你就限制了什么？限制这个 model 的这个 size， 就是它不能太小。你要还是要一定的这个大小。所以我刚刚讲过嘛，我之前讲过，就是最好模型是什么？就1:1啊。问题是没有，问题是那就不叫模型实验了，你知道吗？哈 ，OK， 但是你也不能太小了哈，太小的话基本上就会有问题，这样子，就是你的实验设备可能达不到那个动力相似的，就是比如我这边达到动力相似，就是你的速度要照这个公式去算嘛，对不对？我就达不到啊 ，OK。好，那这是一个哈，另外一个是比较困难的哈，或者等一下我们再讲哈，就是好，假设你现在3个相似力都达到了，那这要干嘛？表示说你在原型跟模型之间哈已经建立好相似率了。好，那你做实验的时候对不对哈？做出来结果，我们举例来讲好了，譬如说我们刚刚讲这个球哈，球这个实验。
所以如果三个相似性都达到的话，对不对哈？那你就建立什么？建立一个所谓的模型列宁之间的这个连接关系。这时候这个 model 才有意义。所以这样的话，我就可以继续用我的因子分析的结果，就是像比如说我已经分析说，像刚刚主力那个应该是要像这样的哈，对不起，就是主力的话，事实上求主力的话，事实上只有这样子。我们在第一个例子里面讲到了，这样。好，那这个呢？你当然，你为了满足这个动力相似，那所以你的球有没有大大小小的球，不管是模型的还是圆形的，那它满足这个动力相似，所以只要那个球放在什么？放在，比如说我的真实的球可能是碰到的流速可能是1公尺每秒，那你照这个去算的话，如果你把它说成是1/10的球的话，那我的模型的速度，假设这个是1好了模型推断速度就到10公尺每秒，这样你就达到这个联络数相似，这是我讲的动力相似这件事情。那这样干嘛呢？这样基本上呢，你已经用到了这个因式分析这个结果。好，那这样子的话呢，你怎么去算算我的圆形的阻力？假设你模型其实都做完了，那你用那个去做，对不对哈 ？OK， 那我们就讲。假设这个是一个球哈，好，那我们说如果这个时候如果它的模型的是等于圆形的雷诺数，那么我们说它动力相似就成立了。那也就是说呢，我虽然是一个模型球，跟一个真实的球。可是呢，当你这个成立的时候，表示什么？表示我在模型球这边的流场里面的什么的惯性力跟粘性的比例呢，跟这个真实的球它里面的惯性力跟那个粘滞力的比例是一样的，这样子 ，OK。好，那这个成立之后呢，那我们其实主要算什么？算这个。所以呢，这个时候就是当我们雷诺数相等的时候，那我的模型的阻力系数会等于真实的圆形的阻力系数这样子。所以这样子的话呢，那这边我的阻力，真实的阻力的就是应该是这样的这是模型的阻力，这当然是这是你要量的 ，OK 哈。那这个呢是你设定的，这是模型的这个直径量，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根据这个式子呢得到什么？得到圆形的阻力那就等于什么？等于这个。
那这个是你得定的，对不对？根据刚才那个什么雷诺数相似你要去设定它的速度。OK， 那这个是直径所以你本来就有就是几何相似的关系。OK， 那这个是工作流体的，这假设它是一样的话，那当然就是1啊。比如说都是在水里面或者都在空气里面做的话，那密度当然就是一样。对。好，那这个是你要量的，对不对？在模型里面你要量的阻力。那这个量到这个阻力呢，怎么去推算成是圆形的？就是通过这个转换式子。好，那你只有动力相似成立的时候呢，那么阻力系数呢，自然也会一样，就是在模型跟你直接会一样。好，所以呢，这个是做模型实验的时候，对不对？好，当你前面3个相似率都达到的时候呢，那你就是利用量到的结果去推算真实的这个系统它的一些物理量。好，但是有些时候你基本上呢，你会受限于动力相似呢，它不可能全部成立，所以你会出现一个叫我们称为所谓的 distorted model， 就是说它不是一个完美的模型。因为呢，为什么呢？因为你不可能满足所有的这个动力参数。
好，简单讲就是说吼，基本上不大可能所有的动力参数都满足啊。比如说，如果你刚刚做完那个因子分析对吧？结果你发现这因子分析里面，比如说这个里面好了哈，比如说我随便一个生力系数好了哈，可能它也是雷诺数的也是雷诺数的这个函数，也是这个服务 number 哈，或者是还有其他什么 web number 哈，一大堆都在我们的因子分析里面出现的哈。OK， 好，那最有可能出现就是，比如说雷诺数跟服务 number 哈，这个在坐船的时候最有可能，模型船的时候，你会出现这个跟这个。OK， 那这两个不可能同时都满足，为什么？你就看哈，雷诺数，如果你要去调它的模型的流场的话，对不对哈？当然第一个你要看它的这个几何大小的比例，好，比如说我云台是10好了哈，那这个模型台是1 ，OK， 假设这个是一样哈，这是1好了哈 ，OK， 那这样的话，这个代表说你这个模型的速度哈，模型传的速度要比原型的要怎么样？要10倍，才能够达到这个雷诺数相似这个目的。可是你看这个边有没有？你看，如果是服务 number 的话，就是那个服务数的话，它反而推导出来会变成这样子。那这样什么意思？这边是刚好这边是1，这边是10，所以你这边怎么样？这边是10倍，可是这边要怎么样？要1/10啊？那不可能啊！你这个模型速度对不对哈？你为了满足雷诺数，你要把它的速度调到10倍，可是这边叫你把它变成1/10，那就怎么可能达到？因为这两个冲突了。所以你怎么办？那只能选一个。比如说，你觉得这个粘滞力重要，你就只好选这个，速度就只好调到10倍，对不对？如果你觉得重力重要，那你可能就是速度就怎么样，就变成是1/10。所以这样你就只能满足一个，另外一个就被牺牲了，对不对哈？所以我们说它基本上只能选择一个哈。那另外一个怎么样？把它ignore就牺牲掉，忽略掉。所以这样的 model 就称什么？称为所谓的 distorted， 就是扭曲模型啊。就它没有完全满足动力相似，但是因为没办法，因为在理论上来讲是不可能啊。像这两个参数，如果你都要满足的话，一个增加一个要减少，那你速度就只有一个啊，怎么可能说同时要满足这个要增加，这个要减少？那怎么去平衡？不可能平衡的。所以呢，你就只能选一个。比如说，有些时候，比如说你要考虑这个波浪的时候，波浪重力很重要，所以你可能就是我就只要满足这个服务 number 就好了。可是如果说你要考虑是这个粘性啊，比如说这个船附近的这个粗糙度哈，造成的这个粘性的这个效应，那你可能就是满足雷诺数，然后去量它的阻力这样子。所以像这种哈，只能满足一个，或者说其他的被牺牲掉的话，我们称为所谓的扭曲模型，就是这样。好，以上有没有什么问题？这一题都教完了，该教都教了。考卷赛你还几分钟？还要教他1小时啊？1个小时。那1个小时乱讲，只剩10几分钟啊，对不对哈？哎，考试是从课本的5、6、7、8知道嘛哈？第8章。哪些不考你也知道嘛哈？我会写一下那个单元。啊？你自己去对一下好不好？那个在 Moodle 上面有嘛？因为我也不知道是哪几个，我现在也忘记了。在 Moodle 上面是写是哪几个就是不会考的，里面有抄的，我看一下哈。第5章是哪里不考？有没有人有那个？翻一下吧。section 就是哪一个章节不考？第5章全部都有哈。那第6章是什么？6之5。6之5其实就是那个 potential flow 吧。看一下6之5，对，就是 potential flow 了。还有那个unsteady 的 Bernoulli equation 嘛，对不对哈？然后6之6就是 rotation flow， 就是那个。其实事实上就是我讲的这个所谓的 potential flow 了哈，那个部分就不考，因为它要牵扯到去解那个基本解，那个其实都可以开一门课的哦，就是以前我念书的时候，这个是研究所一门课这样子哦。
啊，对啊，没错。然后第7章是哪里？7至5其实就是这个啦。我刚刚讲相似率，不好意思，这个不考。7至5就这个嘛，对，没错，就是这些东西嘛啊。这个虽然我教了，可是可能不会考哈。还有什么？第8章是什么？8至8。8至8也要考啊。8至8是，没有了。8至8我们是要 cover up， 就表示说要教到了。所以8至8我教过了嘛，哦，所以这个也要考。所以第8章是全考。然后例题部分不好意思，可能要大家自己先去做一做哈。啊？例题、习题吧，没有过例题吧？对啊。我不知道，因为一样啊，就是考试是3个老师分别出啊，我也不知道老师会不会考到那个。然后再讲一次哈，考试的时候可以带一张 A4 的这个纸进去里面啊，其他都不可以带哦，就是除了计算机之外，不可以带手机。有其他问题吗？然后是1月13号，老师一样5题吗？1月13号，好像会6题。6题对。难易度我不知道，每个老师出的题目都不一样啊。反正大家3个班考试题目都一样。好。是吧？那下个出哪题都不可以讲，不可以讲。啊？不知道，看考出来怎么样啊？反正基本上我们就是把那个成绩秀在那个荧幕上面，然后大家决定哪些是 A， 哪些是 B， 哪些是 C， 哪些是 D 嘛，对不对？所以你考几分其实不重要，因为你是互相比较嘛。因为加起来，如果你分数比别人前面，那就是你在前面。不管你是100分还是19分，就这样。学校是这样弄出来的 ，A、B、C、D 嘛，对不对？啊，它不是这样，不是这样，最后时间再出来是 A、B、C、D 啊。对啊，但是我说最后学校成绩也是 A、B、C、D 啊，对啊。除非他不管他没有 A 啦，有可能是这样子，你讲是这样子的。哦，我不会这样子，我们基本上就是分门别类这样子，不会有那个什么，哎，你出来是65分，就照那个 A、B、C、D 上面的65分去给分数，不是这样给的。好，因为这样基本上是不用打 A、B、C、D 的啦，对不对？啊？好，如果你现在问题可以问的哈，反正还有10几分钟。啊？什么？一样，就这个时候啊，就这2堂课。对。13号，对。对不起，12号，对不起，12号，礼拜4，13号是礼拜5了。哎，13号是礼拜5了哈。应该还要讲到一些主力的东西哦，不过因为没有时间讲。那个部分基本上呢，会有这个流力2，所以说各位有兴趣的话哈，请修流力2，不是我教的，苏医生教的，我不知道，因为下一期应该课表出来嘛，对不对哈？你会知道是谁开的嘛哈？如果你有兴趣的话，然后也欢迎大家那个来报考我们肉流组这样的哈，后面就有个学长。那我们系上毕业的，对不对？啊 ，OK。我们系上，各位知道我们系上的研究所名额1年多少人？什么100个？你是我们系的学生吗？啊？什么150几个？150几个是大学部学生吧？15名。